嗨，大家晚安，欢迎来到今天的 IACT 教练直播间。那现在是晚上的8点钟了，我们今天晚上会有1个小时的时间，待会会邀请叶晨教练来到线上，然后要跟我们分享他是从企业顾问开始转型到企业教练的这一路上这个神奇的旅程。那我现在先请叶晨教练，听得到我的声音吗？可以把您的镜头还有麦克风打开。嗨，嗨好，那我先请叶晨教练跟大家打个招呼。啊，好的，各位线上的朋友们啊，学习伙伴们，大家晚安。晚安。那待会大家会在脸书上面就是一边看着直播，然后我们等一下的时间就交给叶晨教练。那今天有准备了非常丰富的内容，大家在听的同时，如果呢你有任何想要回馈的地方，或者是任何疑问，都欢迎在脸书的直播底下可以留言告诉我们。那待会在分享的过程当中也会有一些互动，所以就邀请大家好好的享受今天晚上。那我这边就先把时间要交给叶晨教练，然后请叶晨教练开始分享喽。好的，谢谢有心啊。那很难得啊，在2024年的开年跟大家办的这一场分享之旅啊。那我的题目呢是从企业顾问转型到企业教练啊。那我说这是一场神奇的旅程啊。很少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啊，就是在职场上面做一个很大的转换，所以呢也跟大家一起来分享啊，这个心路历程我是怎么转换过来的。时间呢，我们只有短短的1个小时，所以呢，如果大家在这个过程中有任何的想法，也欢迎你在 FB 上留言啊，我们有心教练会跟我说啊，那我们就做一个互动。好的，那我们就旅程准备开始哈。好，那这是我的简历啊。那各位可以看得出来，我目前呢是一家自己创业这个管理顾问公司的总经理，那也是一名讲师在企业内部做培训的讲师也是一个经营管理的顾问帮企业做策略规划跟人力资源发展相关的这个制度的配套那同时我也是一名企业教练所以我身兼3个身份在服务一家企业里面啊。那我自己呢有一个期许就是教练的一句话我希望我自己呢是成为一个真实有力量的教练那要相信客户，唤起他的天赋，看到他自己的优势然后去探索各种可能性，走出独特的自己这是我在这个过程中呢从过去在企业帮助企业，到现在是帮助企业里面的人所以整个组织的成长也是因为人的成长而整个扩展而开来这是过去整个从顾问转型到教练的一种体会。OK，那在准备这个呃讲座之前呢我就简单的分享一下就整理了一下我的职涯之路那我大概是26岁开始进入职场那时候是我读的是资讯工程嘛所以就进入了资讯产业那时候就是做个人电脑为主然后也有记得那时候刚出来的时候呢，我是从这个各位还在学校读书呢，是叫做 Apple Two 就是苹果2号30年前的往事了苹果2号那时候是8位元后来有了16位元的电脑之后，
就是 IBM 公司他们推出了这个相容性的电脑个人电脑16位元，好，好，然后那时候台湾的宏基华硕就陆陆续续这些品牌呢就开始推出个人的台湾的个人的电脑所以我就因缘际会也进入了这个电脑产业在这一个领域里面开始做那因为我是高雄人所以我的第一份工作就在高雄做电脑高雄分公司的业务工程师那时候进入职场很有趣那时候我是骑着一个摩托车，后面带着2台电脑然后那2台电脑呢是我那个3-4个月的薪水那这个一台电脑就非常贵嘛记得那时候一台电脑才5-6万，就5-6万块了然后这个从业务工程师然后我再从这个高雄的主管，高雄的工程师，然后历练到台北，后来就到台中那所以我算是到了台中以后，我就升做高雄的主管台中的主管然后再来就一路都在资讯产业所以我就简称叫资讯人生都在资讯的产业里面那很有趣的是，当我到了三光行这边的时候，我就从个人电脑卖到这个迷你电脑跟大电脑那就从几万块钱的电脑系统几十万，那我到了迷你电脑都是几百万300-500万那就是系统化那因为要系统化的意思就是要帮企业企业要花300-400万买电脑设备，一定是要帮助他们提升整个生产力嘛，所以那时候就有非常多的这个合作的厂商我们就是软体公司所以我就跟软体公司有一个很大的接触他们在电脑设备上面做这个加值写软体那因此呢有了这个机缘之后，我就进入了企业管理这个领域原来只是做简单的业务管理嘛那后来走到企业管理，所以我就跨界了那时候因缘际会我就进入到了人力这个招生这家公司他们就是做这个人力资源做培训的代理一些国外的产品领导力还有一些行为科学的系统我进去以后也发觉做业务之外呢也觉得自己的要懂 HR 嘛所以我那时候也要多对策略有管理，所以我就去一起同时一边工作一边去读了研究所管研所。那读了管研所之后再回来就觉得那我就到企业里面去历练，所以我又回到了资讯产业，带这个到软体公司了原来都在硬体公司，后来就到软体公司去历练，然后在这个过程中就开始接一些顾问案就开始从40岁左右开始就比较多的顾问案去推动做讲师做顾问那到了40岁的时候，40多岁我就创业了就觉得那自己可以出来服务我的客户那在那个时候我基本上我还是比较偏企业管理做组织诊断然后做领导力的培训干部的培训做人力资源的这个绩效考核制度然后做这个策略规划那到了50岁的时候就因缘际会参加了这个 ICF 就国际教练协会的一些年会然后开始接触到了教练发觉教练这个技术非常的好所以我就开始从50岁接触到现在大概12-13年了然后就在这个过程中一路成长那一路跌跌撞撞那因为原来的这个教练跟讲师跟顾问的
模式跟教练是一个很大的差别啊，所以我就简称3合1啊，哈，这要能够融合很不容易啊。那就接下来就跟大家继续分享哈，我怎么融合哈。所以很多人都会告诉我们说，哎，那教练就是一个助人的工作啊，那跟讲师跟顾问啊有什么差别哈？那所以呢，有一位大师了哈，这个叫大师级教练啊。我们讲大师级教练就是 ICF 这个国际教练联盟他们发展出来的名称啊，就是有分等级哈，所以最高等级叫大师级教练。他出了一本书啊，叫《领导力教练》，里面提到了从过去、现在、未来啊。所以呢，如果你是一位讲师啊，那或者顾问师哈，大部分你们用的都是在当下想要解决当下的问题啊，往右边就是找问题找方案，左边就是去看看过去是什么影响了你，造成现在的状态，好，所以就去从过去分析原因找状况，好，那顾问比较偏重在两个之间啊。所以有时候他要回去看看问题怎么形成的，然后分析完以后再去看看后面方案怎么做，但基本上还是偏告诉啊，就自己是要成为一个专家啊，然后要让客户买单啊，你的想法、你的见解。好，那这个是过去这么多年来就是不断的学习成长，都是在这个领域。那你就发现心理咨商师呢他就在过去这个地方就会有些学派就会流派就会花比较多的时间去探讨你的根源，看看问题在哪里。那慢慢的现在新的这个流派也很注重未来到底要怎么走。好，所以心理咨商师是跨两边，跨度比较长的啊。那在这里面教练要放哪里呢？各位就可以去想想看啊。好，那这个问题呢如果用各位这个自己这样的角度里面去看一看，它会出现在什么矩阵里面？它是用告诉为主找过去，还是告诉为主找方案？那就很接近这个右下角这一个在这一个那个领域里面咯还是我们讲教练会大量的用问问题所以他提问占比就会比较高但是问的问题是偏过去还是偏未来所以呢，在这个领域里面，你就可以看见教练的技术里面就非常的重视在右上角这一块，他会去重心都会用提问跟找方案所以问过去也是为了要对应现这个方案才去问的过去所以他这个技术的角度就会发觉了，你就会看到他跟讲师跟顾问师有很大的不同。好，这也是很多讲师跟顾问师要成为好教练要克服的地方。好，但在这个领域呢，我自己的体会就是，教练就是我们一般的人会在这个白色的框框里面去看世界，那教练就是要去打开这个框框，把这个框框拿掉，让他看到了原来他是有无限的潜能，原来他本质具足原来他的盲点自己没有被这个框自己给框住了所以呢事实是什么是真的是事实，还是他自己的感受而已还是他自己的认知限制了他所以呢，当他破了这个框之后，他看到的就另外一个不一样的视野所以教练也用到非常多视角的转换的技术过去的视角未来的视角他人的视角然后或者是宇宙的视角从各种不同的视角去让他看见让他看到他自己的盲点。好，然后
借由看清楚之后再去赋能他，让他行动。好，我觉得这是我自己教练的学习。好，那也有很多人会问我说，那我们到底适不适合呢？好，说我有一个小小的练习哈，总共26个题目哈，让大家线上的伙伴们，你可以大概简单看一下。好，如果你觉得你是这样的人，那你就按4。啊，比方说第一题，我对人的行为很敏锐。啊，他的喜怒哀乐你是可以很快的掌握得到的，那你就勾4。啊，如果你觉得你是这个少根筋啊，那你就按否。好，我经常以直觉发现其他人未能发觉的事。你自己的直觉性强不强？你觉得好像他有些事情在干扰他，他跟你说没有，但是你直觉感受得到。好，那你也打4。好，你喜欢帮助别人，你是很有活力的，很正向积极的。你有喜欢从别人身上学习。你是对生命是有盼望的。你对转变很兴奋。好，这个每个过程中去思考一下，你是 yes 还是 no。好，那我乐意坦诚待人，真实。好，那不会憋着。好，那表达技巧好一点就不会憋着了哈。那我尊重不同的想法，不会去批判别人。我喜欢助人发展，我相信别人愿意付费给我，协助他们。我愿意花时间学习专业的教练技术，不会自满。好的，不晓得有心教练就嗯。有做了吗？我刚刚在叶晨教练一边就是分享这一页的内容的时候，我就同步也在看，就是这几嗯个题目，然后嗯我就发现，里面果然有蛮多项蛮符合的，所以好像也是一个线索，就是为什么自己会对于教练这一门学问感兴趣，而且开始学习这样。但是我看到里面有其中一个就是会相信别人愿意付费给我去协助他们，我觉得这好像我看到这一点的时候就会有一点迟疑了。那你就按 嗯 for。嗯，好吗？好，所以好，就如果相信大家在自己的内看，在。你自己的内嗯，在觉得怪怪的，我不太能有把握，那你就按否，没关系。好，好，那这个就是一种直觉了哈。很多人会问我说我适合吗？好，所以我就会拿这26个题目。好，来我们看下一个。好，那你就会发觉哪些你按 yes，哪些按 no。那个 no 就是未来你要成为企业教练里面你要克服的部分。好，所以第14题，我愿意花时间学习吗？好，这一题好像重复了。好，第15，我具有吸引力，我对新的概念抱着开放的态度。有些人是会先质疑的哈。那我能处理矛盾，我愿意以身作则。我愿意以时间计算收入，我愿意为人提供服务，我知道我自己的局限，我愿意刚开始时做免费服务，以磨练我的教练技术，我愿意参加培训课程来加强我的专业教练技术，我愿意以个案研究的方式学习教练技术。当我看见他人达到目标时，感觉非常的开心。最后一题，我乐意与人分享我的知识。好，
所以这应该是25题啊，不是26题哈，因为第14题重复了。好，那这个部分这一页有新教练 OK 吗？可以，我刚刚在看的时候就发现，像是保持开放的态度啊，然后愿意分享啊，愿意为嗯他人提供服务，这些都蛮符合的。然后刚刚在线上也有就是正在收听或收看的这些朋友们，就也有人回应说他有很多事。嗯，嗯。恭喜你了。当你啊，当你的很多事的时候啊，其实我看到的时候，我会发觉他跟顾问的工作其实很多都很雷同啊。顾问也是用时间做计算嘛，对吧？哈、顾问也是让客户付费，我们提供专业的技术啊。所以呢，教练技术教练企业教练基本上也是一个技术活啊，你是要投入时间的，只是你产出不一样而已啊。那所以呢，这25题呢啊，大家就可以看一下。好，如果你是9题之内，哦，那可能并不适合啊。好，那如果你是10到14，暂时不适合啊，那就是你要，因为这个，当你答否的时候，就是你的直觉嘛，哈，所以你必须要去多学习，看看你自己哪些地方卡住了你啊。那如果你是15到25的话，恭喜你了啊，你正在对的路上啊。如果你决定要成为一个好教练啊，那你的路上是对的，只是未来你的发展到底要成为企业教练，还是职涯教练，还是生命教练，或者亲子教练啊，那你就会去找到属于你自己的路。啊，我觉得这个是可以去发展的，但是基本上你会发觉教练的这个领域，它真的就是一个助人的技术。好，当然你成为一个助人，你可以成为一个社工，你也可以成为一个咨商师，啊，你也可以成为一个教练。基本上需求还是有变不一样的。好，但本质刚刚已经跟各位你已经做了一个自我的 test。好，那如果你在15分以上那恭喜你了欢迎你跟着我们一起走向教练之旅好的。好，那在这个过程中呢，刚刚前面我分享了我的职涯之路嘛，所以我的职涯之路是从50岁开始接触了教练那接触了教练之后呢，就是第一个阶段叫做摸索阶段那摸索阶段里面，我是参加了ICF 的年会然后在这个年会结束的时候，就有一个萨提尔的教练的工作坊2天付了2万多块然后上完以后很兴奋，说哇这个好好这个冰山怎么那么厉害透过一些对话就可以帮助企业帮助这个人可以看到他未来行动的动力。我觉得那这跟我们顾问很像所以我就开始了针对这个学习萨提尔的系统做了一些学习那在这个学习的过程中呢，就会发觉萨提尔的系统上2天的时候觉得好像不难，再深入一点觉得哇这个冰山怎么那么复杂然后没有想象中那么简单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就发觉哇有很多基本功跟我们的顾问都不一样的那最简单就是顾问很少会去探索感受的议题他的内在感受他有很多的恐惧害怕，这个在我们做顾问的时候，基本上这一块是不会去刻意问的我们只会去看制度、看流程看你怎么去做考核，怎么去提升工作的效率所以这一块对我而言，在这里撞墙了一段时间那过程中也开始去思考然后
那个既然东西好嘛，我们就要深入学，所以我在学习的阶段就一开始我是参加了 ICF 的认证课程啊。那十几年前嘛，其实台湾在南部的机会很少啊，那大概很多都要去台北。因此呢，这个认证的课程其实在学习的过程中也遇到很多的瓶颈毕竟就是学的人少啦。所以不像现在资源很多所以那时候都是我们同学之间互相演练而已，进步很慢。后来因缘际会我的指导的 mentor 就是我的督导的教练那这个王金珠教练呢，他就接触了 IAC 的系统然后 ICF 我是跟他学的，那 IAC 我还是跟他学。好，那他就发觉，IAC 的系统呢是比较简单ICF 的复杂度比较高那时候它有11个核心能力嘛那 IAC 只有9个所以觉得那好像没有那么复杂，所以我们就跟着来进入了 IAC 的体系。然后进入 IC 的体系之后，再加上萨提尔的冰山，大概就是透过这种方式来学习，然后进入企业要去运用嘛，所以那时候我们也学行动学习 Action Learning 那 Action Learning 在我之前的顾问生涯里面，我们有一套就是学习型组织那时候就已经有在运用了所以只是它现在叫做行动学习教练。有一些教练的技术也放进来那过去 NLP 我也有学习那现在也有 NLP 教练所以他后来这些在做这种互动式的提升的这样的东西的时候，他们也都慢慢有一部分都会带进教练的技术所以我也把它整合进来。整合的过程中，最后，因为我们在南部发觉教练的团体太少了所以我就创办了，跟金珠教练还有几位很好的教练伙伴们，我们就创办了 CPIC 专业教练协会开始推广然后推广的过程中，我就进入扩展阶段到了第3个阶段的时候呢，就接触了正念因为发觉教练在过程中有自己的内在常常会被客户拉着走被我们的这个口气受教练者拉着走，被他的议题影响或者很容易被干扰，所以呢，那时候就接触了正念的课程那正念的课程基本上它这个叫正念认知疗法所以它基本上其实取决于，因为这个是3个医生发展出来的系统那么过去在心理咨商的在心理咨商的这个领域里面，他们有一套叫做认知疗法，有一套叫行为疗法，然后把2个整合起来叫认知行为疗法。那正念呢，就是属于认知行为疗法的第3代发展出来那当时不知道是后来在学习教练心理学的领域里面才发觉这其实就是连接在一起的当时只是觉得正念这个领域可以让我们观察到自己的念头、自己的感受那看到的时候如何去处理，让你自己的心安在其实它认知疗法是有一套系统的然后后来也去学习短焦叫短期焦点解决的课程那也开始把这个领域呢跟前面的这些课程的学习整合起来，在企业里面授课然后在授课的过程中去成长然后到了第4个阶段在成长的过程中就发觉很多地方还不够严谨因为我到了第3个阶段，基本上还是用到了教练的基本的这种核心技术就是他考试会考的倾听然后你要提问，你要赞赏你要厘清都是基本的这个要求那你就发觉很多地方并不是那么熟悉那所以呢
在整合阶段就开始去接触心理学的领域的东西啊，所以像培英啊，国际教练是这个陈和宁教练，他就是一位心理咨商师啊，所以他里面用到非常大量的心理咨商的技术在这里面整合进来啊，也去学了叙事。那叙事治疗里面也用到非常多的这个第三代就是后现代的治疗观有一些技术其实跟教练很多地方，我觉得至少80%是相通的啊，而且还更深入毕竟心理智商这个领域已经发展一百年了嘛所以它很多东西是成熟的，所以又开始去发掘，哎，那教练跟心理咨商基本上还是有一些差别，尤其教练的对象基本上是正常的人所以教练心理学就开始有大量的教练心理学的书出来了只是国内翻译的比较少然后再来就是教练督导一对一这个帮助你看到你自己有一些卡关点的地方，你可以去找督导那这个是我的学习我觉得我现在学到这个阶段以后，越学越觉得自己很多不足这个很多地方还是常碰到的就比较掌握的好不常碰到的议题，基本上人的问题其实真的每一个人都是独特的生命你真的要很尊重他们。OK， 好，这是我的4阶段。好，所以在萨提尔领域里面就跟着这个陈茂雄教练也是一个心理咨商师那当初会选他是因为他也是在资讯产业的 IBM 公司的高阶主管退下来的，然后再去考心理咨商所以蛮崇拜他的所以后来也学习了一些教练的冰山对话这个李崇建老师还有其他像张天安老师，他们都在这个领域都在萨提尔的应用上是蛮广的。好，那有了以后就会发觉原来人的内在是这么多的变化所以我们往往都是事件看到了，然后看看他的行为，借由他的行为去看看在这个行为底下有什么样的感受，然后影响他的是哪些观点跟信念，在这个信念过程中去看到他内在真实的期待跟渴望。好，这个观念讲完了，真实的对话上没有那么简单你就会发觉他有一些常常出现的行为我们都在教你们说，他们还会有一些 pattern， 比方说他动不动就容易指责别人，或者是讨好，或者跟你讲道理要不然就是岔题不去面对跳题像这些 pattern 的背后这些行为模式的背后都有很多原因所以你要去看看是情绪吗？是信念吗？是价值观吗？是不切实际的期待吗？还是他的渴望是长期被忽略的？这个只是左半段觉察然后看看你有没有觉知，有没有觉察。如果看见了，再看后面产生背后是什么影响了你要去调整，要去修正吗？要去打破限制性的信念，要去看一下哪些是合理的呢？过去的成功是不是反而造就了你现在的困难呢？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其实也走了好多年慢慢的你就发觉好像光是萨提尔是不够的那他的这个方式呢有他的一个局限性所以呢就看到了很多时候萨提尔的教练模式并不足以应付，所以就重新再去新的学习那这一份呢是在大陆呢有一个教练机构叫创问他们整理出来的一个简单的一个示意图说什么时候需要教练好，我们就来请这个有心教练可以看一下，那你什么时候这里面有哪些点你觉得
有需要找个教练来1对1求救我呢？嗯我自己看到这张图的时候，好像会先看到想要做决定最中嗯，间的这一个岔路要分开的时候，这时候好是，像会需要，好。嗯就是可能是转职，对不对？可能是跳嗯，槽啊，这个对，职涯教练的议题啊，那有可能是大学毕业，到底要往哪边走啊？好像蛮常会还有吗？遇到的。嗯，还有，我觉得在左边有一个有问题重复出现，有问题宠物的啊，常常会掉坑，爬起来以嗯，后又继续掉又继啊。续掉同一个地方，好，然后这个，所以这个他常常会觉得啊，都是自己是人才，老板啊，老板不识货啊，主管不识货，所以他常常 fire 主管啊，但他常常连续掉觉得不得3个坑，志。是的嗯啊，像这一类的议题哈，这就他有一些行为模式，而变成他往往得到的不是想要的结果啊。我觉得这个也是常遇到，有问题重复出现啊，他会想找教练，但他又不需要找到心理咨商啊谈那么深入，但是呢，他又觉得啊，如果只是找个好朋友，可能好朋友没办法看得这么深啊。好，那有时候啦，传统的方法解决不了，所有人都问完了，最后才找个教练这个也是有的这是第一个我觉得刚开始的时候，我接触教练好像也都是这种情况去找教练的。那第二份呢这个是我这个最近才看到的。好，那重新看到以后，我就觉得原来教练还做的可以更深入一点。嗯，好，我在这一张图里面的确一眼就看到右上角有一颗太阳，太阳，然后这边写着是想要激发优秀的自己。嗯。这个是很明显的不一样，对不对前面好像还是在解决问题，看看自嗯己问题怎么了，在这里是去看到你想要更好吗？内在动力，你想要看出自己未来的优秀的自己的那在哪里呢？路在哪里呢？就看到 feature 所以教练基本上是带着跟着你的客户，跟着你的当事人一起坐上马车迈向他想要走的那个点，陪伴、支持、赋能，然后从 A 点走到 B 点，而那个 B 点是客户想要的所以在这一个里面，他要让他看见，当他不知道去哪里的时候，当他还想要更看清楚自己，既要又要想要，我们常听到人家讲既要又要想要3个你都要的时候，你就卡在那里了那这个时候呢，你有没有看清楚什么是你真正的需要不是别人的眼光的自己所以让他看到自己的内在动力所以我觉得这一章更能够看出教练的深度是不一样的跟大家分享。所以的 IC 呢它有9个能力刚刚我们提到了9个你就会发觉初期我们在学的时候大概都是一个一个我们叫做核心职能的概念了每一个都是身为一个教练要做的。但是呢，就算是倾听，积极倾听那这个积极到什么程度听了好几个层次，你能听到什么样的深度，你的教练水平就会往到不同的方向走那在这里面它就有分等级那基本上它也是分3级制这个初级、中级、高级这样的模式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那你在发觉在这个过程中虽然你9个都能够维持都能够理解，然后在对话中也能用得出来但是呢如何去因应不同的议题展现出来的面对不同的人、不同的议题，你如何去看到每个人内在他的点在哪里那这个是需要时间的
好，所以呢，在这个企业里面啊，接下来就跟大家分享，在企业里面，企业教练嘛啊，要做的跟一般的啊，刚刚前面提的，很多时候都是一对一啊，你要善用啊一对一的技能，但是你要用到企业里面，你就会谈到组织啊，所以你就要提到了啊，组织里面是由个人组成的，但是每个人之间你如何去看到啊？那我们在过去在顾问里面都会用到组织行为、组织动力啊，那只是每个人的深度没那么深啊，所以我在做的时候的第一个阶段啊，我会去做这个 team SCAT 啊，团队的分析、组织气候的分析啊，去看看用行为科学的工具啊，看看你是这个哪一个特质啊，不同的特质展现出啊不同的优势啊，然后找到了自己的特质，你就会从普通员工提升到骨干员工。啊，骨干员工就是表现优异的员工啊，然后经过观察以后，就会升上基层管理者，所以橘色的中间这一块就是靠培训，但是呢，你要到绿色的变成一个 leader，你就要靠顾问，要有效的绩效考核，但是呢，如果你要变成这个好的领导者，当你在往上升的同时，你也会有接班人接你的位置。好，那这一块你就需要教练。所以呢，你要先学习领导力教练、团队教练，最后变成高管教练啊。所以也是要3个层次的历练啊。所以呢，我去的时候，如果他们的基层管理者能力不行，我会先做培训然后培训的过程中会提到沟通力，也会提到领导力，怎么样把领导力提升上来。那教练的领导力也会去做评估评估完了以后有些表现每个构面不同嘛，不同的构面去做一对一然后去帮助他在那一块领域提升这个是在做这个基层管理者的时候，我们就会放进来的。然后呢，到了这个中阶管理层的时候呢，那就不只是做领导力了，也会做 team 做 team coach 也会做团队教练，然后培养种子的教练，做企业内部种子教练，让他这一群人呢可以去带所以这一群大概就是经理、协理级的的主管让他去带这个科长组长这个领域然后呢，当他变成高阶主管，就是事业部主管的时候，我们就会做一对一了所以基本上是3阶段的培训制度然后要有工具要有培训所以不会只做单纯的一对一那我们就发觉单纯的一对一，你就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有很多共通性的语言并没有建构起来，所以你带的过程中就会很吃力就会变成把这个题目就会变成它是个人成长，不是团队成长所以如果你要做企业教练，我是推荐你是有必要做到企业成长的角度去谈。好，这是我的一个简单的分享那不晓得这一课部分有心有没有什么好奇的地方呢？或者我们 FB 上FB 上面刚刚的那个留言，可是在前面，可能待会我们可以回去回应一下，因为前面在做那个测验，看自己适不适合往企业教练的这个方向迈进，有没有一些符合特质的时候，好像里面有一些地方是就是会有一点疑问的，不是很确定，像刚刚有讲到那个个案培训的那一个点，就是好像那个文字上面。会让人对，哪一个部像分？第几第二个？十四点，个案研究个案研究就嗯是嗯因为我们要尊重每一个人嘛每一个当事人，这个个案其实就是指当事人的意思每个当事人他有他自己的人生的议题那你愿意以个案研究的方式，就是 case study 的方式，就是你要去深入
我们有时候会接到一些案子，是一走就是半年、3个月、半年，所以中间你可能会跟他在做1对1的教练，会做很多次，可能6次、8次才会结束。那每一次在过程中，是不是它都会有些变化？那个案研究的概念就是不会只谈一次1对1。那你在拿这个认证的时候，可能你教的这个case 就是录音带，那录音带就是一次谈完。所以过去我们比较追求就是说，我们希望谈出一卷完美的 case 来。然后1对1，然后谈得非常顺利，然后你也把这个录音带送去拿认证。好，那在真实的案例里面，我们可能真的就是要陪伴他走个6次、8次。那这8次里面可能会起起伏伏，有时候很顺利，有时候他会卡关。好，那因此这个个案研究是这个意思。就是你要去做历程的分析哪些在这个教练过程中你疏忽了或者在这个过程中他答应你了，但是他没做到，然后他连续2、3次都没做到，那这个就是他的行为模式咯。你有没有早看出来他这些模式影响他有多大？这个可能在这个你跟他的互动的这几次的过程中，就看到了他的要调整的地方。那身为他的教练，如何帮助他去突破？所以这是单指一个教练历程。好，嗯。大致上简单做这样的介绍非常清楚，然后也可以就是给正在收看直播的，就是朋友们一些是，解惑。然后刚刚嗯，叶晨教练就是在谈到团队，就是企业教练里面的时候，就是也在我们的脸书的留言上面也有回馈说，企业教练是团队的成长，不是个人成长而已。那广度跟深度也都是不同的。那的确对，在嗯。这一个页面上面，然后跟刚刚叶晨教练在讲解的时候，也可以看到，就是的确这个过程其实是一个蛮浩大的工程，需要花蛮长时间去啊，去慢慢的嗯培养起来嗯，的。对，其实这个就是一个观念啦，因为我们发觉在台湾里面，他这个从一个技术者变成一个基层的管理者，比方他成为一个组长科长啦，然后他升科长，他做的不错，他就直接升副理了、协理了，对吧？他其嗯实这样跳太快了。就是说他只是扮演好一个管理者而已，把资源管理好，对不对？但是他还没有准备到领导者，因此他没有办法把他底下人带得像他一样好。他并没有接受领导力的培训领导力的教练，他有接受领导力的培训，但是培训都是教他怎么设目标怎么做时间排序那怎么去计算达成率等等然后绩效面谈都还是在制度流层面，嗯，比较在并没有事情上面。对，有心讲对了所以当领导力教练就是开发他的潜能，就好像前面讲的要破框帮助他看到那个框，当他有这个能力以后再升他上来，那就不一样了，对吧？嗯他升上来，他已经经历过这个层次，再上来，他带的人更多了，所以他如果在这边带个10来个，他就很吃力了。他这边一上来，可能就带20、30个，他就晕了，对不对？再上来带几百个，那他就每天心力晕头憔悴，转向。晕头转向。好，那你带10几个，你就很累啦，心会累啊，有心力嘛，因为很多事情，他们如果不能把事情做好，你就得投入。那除非他们能够把你跟你有同心，对不对？上下同心所以这个如果他一开始就有这个观念，他不会升上去才做，那他就容易那可嗯。惜的是，台湾的企业规模小嘛，所以他恐怕没有一个完整的教练的培训就上去了所以他才会那么，所以到了这里他适应不了，他就离职
啊，所以在这个地方也是要去跟经营者做沟通的。好，那嗯通常经营者也是愿意投资钱去做培训，但是不见得会做1对1教练。好的，所以教练要相信流程，所以我们常常讲要有 model 模式 GROW 好，所以每一个模式都有一套控问法、提问法，有一些教练技术要搭配，但是我更重视的是，你光相信流程你只能做到一个解决问题的教练，没有办法开发客户潜能的教练所以你也要相信客户。所以我们常讲企业教练要看到客户有哪些不同，这个主管在你面前告诉你说，对不对？他做得很累他那个部署都不行然后老板要求很多，你如何相信这个客户他其实已经具备好了本质具能就能够完成他内在已经有足够的力量去应对呢？所以这个就是教练要去学习的功夫当然不是说他准备好了，很多主管都是就是硬被 promote 上去的，所以他没有准备好。那他没有准备好，接了那个位置又撑了1-2年，他累了这个时候你如果去帮助他，这1-2年之内他到底学到了什么那这个过程中你如何相信你的客户其实他在这个过程中他一直进步那我们常常发觉很多企业的领导者都太急了并没有好好的真的坐下来跟他的团队好好来 work 所以呢，当你这个 Paul 这个 Paul 教练呢好，那这个 Paul 教练韩国人但是在中国开课那他是同时是 ICF 跟 IAC 的大师级教练蛮佩服他的啦我有上了他的一些课程里面我就发觉他提到的，你要成为一个好教练，捷径就是85%聚焦在你的内在状态，不是外部的提那些好问句什么好的 model， 你内在的状态就是要进化，看人要不一样不是看事情所以要觉知到觉察，从觉察到觉醒。觉醒就是你看到了一个人在你面前的时候，看到了他自己被什么绑住了，被他的外在环境、被社会建构了，被自我束缚了所以他这叫做去除小我的束缚，与真我重逢这都是心理学用语了你要找到真正你在这一生中你到底要什么那这个过程中，当他找到他真正要的时候，他自我就会，他的心智呢会上一个台阶，眼界会看一个台阶那你就有机会，他的心力的力，刚刚讲他心累了，怎么样让他充满赋能，又再继续往前走那这个都是高阶的教练、高管教练、team coach 要做到的部分。好的，好，跟大家分享所以教练呢，市场很多，看你要找适合哪的但你是一个企业教练的时候，要看未来，要聚焦行动要看看你人生到底你要的是什么这个是重要的好的时间有限了所以最后跟大家分享一下在教练路上可以使用的哪些资源我觉得如果你是刚入门欢迎你来参加专业的教练协会里面你就会认识很多跟你的同路人一起共学共创那非常欢迎大家参加 IACT 这个 IAC 是一个这个国际教练的组织叫
这个国际教练协会啊，在台湾啊，所以的台湾的分会，所以多了一个 T 台湾啊。那如果您在高雄的话，也欢迎您来参加 CPIC 啊，我创办的协会啊。那 CBCDA 也在高雄啊，那 ICFT 在台北啊，就是 ICF 的台湾分会啊。那每一个他们都有每个月都有活动嘛啊，你就可以去学习啊。那你也可以去读一些 MCC 大师的著作啊，这十几年前是没有的啊。这些大师著作大概都是2018年以后，大概这3、4年发展出来的啊，好，非常的好。后面我会推荐啊。那你也可以去读跟教练有关的心理学啊，大概目前啊有一本书可能各位必读的啊。好，教练心理学大概也有4、5本书了啊，在中英文版本啊，那也有一些是认证课程啊，直接拿认证啊，ICF 的教练学校跟 IIC 的教练学校都有啊，他会教你啊，ICF 有8大核心能力啊，那这个 IAC 是9大啊，然后你也可以去做进入这个平台，可以去看看全世界各地都有一些教练啊，看你人在哪里啊，你在大陆、在新加坡、在香港、在台湾都有啊，都可以提供督导的服务啊。那也可以做团督啊，团督目前在台湾好像教练学校有做1对1督导，但团督目前我知道的好像很少啊，大部分都还是在心理咨商会用到团督啊，所以现在我在学的是叙事治疗的团督培训。好，那这个是 IC 3个认证有3阶段认证MP 第一阶段然后这个 CMC 现在叫 MC 第2阶段，MNC 是第3阶段。好，那这本书就跟大家分享请各位有空可以去看这本书。这本书是 ICF 去年发展出来的，前年了。他们出来的书它这个叫翻译成教练的尝试里面就提到了这7个心理学跟教练模型组合起来那这个大师呢Johnson 的这个大师呢30年大师了做教练做30年了，他就跟了几个教练大师级的教练一起，然后发觉他们本身用到的技术里面都跟这些教练有相关。那你就会发觉，不管是人本主义Rogers 的，或者是行为学行为学这个是行为学的方法，就是这个认知行为第3个叫认知行为我们现在最常用在教练学校最常用的就是 Grow Model GROW， 其实它是一个行为学的治疗学派用的方法。所以如果你了解了行为学，你用 Grow Model 就非常好用。反之你不清楚你就很难用所以我会鼓励大家当然它这里面是讲的是概念啦所以各位至少要有 OK 好。那塔斯塔就是完形那完形的完形治疗跟他教练用的是非常多的是椅子工作法然后焦点用奥斯卡然后6跟7用的比较少在我接触的教练学校里面，6跟7比较少，这个比较深入啦都会谈到或复杂要跟大家做分享。这里面唯一的没有的就是叙事教练、叙事治疗。在这个因为他写这本书的时候，这个Jonathan 他本身并没在教练界里面，我还没看到叙事教练发展出来目前的书也只有1本是叙事教练，但是它是后现代里面非常多社工人员在学习的部分所以焦点解决跟叙事治疗这两个
都是后现代发展出来，而且都是社工人员发展出来的，所以鼓励大家也可以去看看，非常具备教练的精神啊。好，这是心理学的书，好，那这是萨提尔的书啊。时间的关系哈，我就让大家看一眼。如果你有兴趣想要深入了解，就请回看啊，然后再去书局看一下你喜欢哪一个。那这个是焦点解决的啊，焦点解决也有教练的书了啊。那鼓励大家先看左边这一本许维树老师的圣经啊第3版。那这个是叙事教练啊，我是跟黄树飞老师啊，这是他的书啊。右边这个是 Michael White 是他的创办人啊写的书啊，各位可以去参考。好，这本书这学叙事给我也很大的启发啊，他的方法跟在教练学校的都不一样。好，有帮我开启了很多新的不一样的看见啊。然后这个是团队教练啊，教练技术里面用到的，唤醒是这里面都用到是在团队教练可以用到的部分啊，都是技术面啊。然后我的这个学习培音陈宁教练，我有去跟他学习1年啊，那他自己是用到非常多心理諮商的技术啊，这3本书是他的著作，欢迎各位去了解哈，尤其中间这一本《舞台的力量》啊，里面有非常多的1对1的对话啊。那这4本呢，都是大师级的教练那都是对岸简体版发展出来的。那团队教练目前书比较少但我推荐这3本给各位做参考。好，那这个部分大概就谈到这边那也非常谢谢大家在新年开年呢就一起来用心学习那这是我的 LINE 或者我的 email 如果你对我今天的分享呢有什么想法或者是希望要跟我互动的话，也欢迎各位加我的 LINE 那注明一下是在哪里跟我相见，或者是先发 mail 给我我们彼此一起学习。好，今晚的分享就到这边，那我把时间交给有心。好的，感谢叶晨教练。今天晚上的内容真的很丰富，就是从叶晨教练自己的旅程开始，就是最刚开始从企业顾问，然后在学习的过程，然后慢慢的就是因缘际会下接触到教练，然后也在企业教练的这一块学习上面做了很多琢磨，而且延伸学到很多跟心理咨商相关的不同的学派，然后在互相应用。其实因为本来就心理学的这个领域就很广泛，然后我们本来就是跟人一起工作的，所以其实真的会有很多相关。然后在我们刚刚的那个脸书上面的直播也有留言提问说，想要问问就是叶晨教练是怎么样去磨练自己的觉醒状态的？因为刚刚前面有一位韩国的那个 MC 大师，就是他有提到这个觉醒，所以不晓对，得叶晨教练怎么看这件事，然后在您自己身上，您是怎么去磨练的？哇，好问题那这个我们常常讲要做中学，对不对学中觉所以当你学了很多技术嘛，你就很迫不及待的去做1对1教练那有时候你会发觉，哎，还蛮顺利的客户有很多的看见，对有时候你就觉得一场下来，不管你怎么问他就是卡在那里，对不对？好，那这个时候你就会回来看一下自己的逐字稿，然后再听一下带子，看看你自己当时的状态 O 不 OK 这是一个借由每一次的我们叫盘点也好啦或者是自己在做整理的时候就要养成一种整理的习惯如果你觉得这一场做的不好，是哪个地方你没有处理好，或者你没有明明对方一直在重复，你还在问，那就表示你问的不是好问题嘛所以对方
就会一直解释啊。那这个是盘点的。好，那第二个是，如果你还是想不通，那就你要找团体来一起成长啊，团督啊，或者找个督导1对1，透过他找你教练，你要找一个资深的教练跟他对话啊，就帮助你自己看见啊。以上是这两个部分，如果你还觉得还要再深一点，那第三个就鼓励大家去禅修啊，去正念啊。那参加正念课程，或者是去台湾有几个正信佛教的团体去学禅修啊。我自己也去了两个地方去禅修，对我的帮助也蛮大的，就比较稳定啦。好的，嗯。这非个常详说到这边，尽的回复，的确，刚刚讲的那个盘点，就让我想到在围棋里面的那个复盘，现在也很多人用复盘来对，讨论这件事情。然后关于像去做正念啊，然后自我觉察，就是除了佛教之外，我自己知道像不同的宗教，像天主教里面也会有，然后像内观它就没有宗教信仰的那个性质，但是也是一个很能够促进觉察，就是去对，关照自己的一个过程。然是的，后也提供给大家，可以就是未来如果你有兴趣的话，都可以透过这些关键字，然后还有刚刚叶晨教练最后提供了非常多的书籍资讯，那些内容里面真的很嗯，丰富，然后我看到很多本就是真的超级赞的书，就是大家都可以再花时间再多去看看。那今天晚上呢，我们的就是分享时间就到这边，然后我们下一次的教练直播间会在2月1号的时候就是进行。那当天呢，也会再邀请到 Sonia 教练，就是另外一位教练来分享他的这个学习教练的历程。那我们今天晚上的教练直播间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那也要跟大家说晚安喽。谢谢大家今天晚上一起学习，那也感谢叶晨教练非常丰好，富的分享。谢谢大好，家，我谢谢大们家，拜拜。有机会再见，拜拜。